饮料市场琳琅满目，庞大商机让业者从包装就得下功夫，因为外表包装可是消费者初次挑选的第一要素，包装上的打气小语录都可能成为消费者选择的关键原因。就是上班很辛苦啊，然后赚钱也是，就是赚少少的钱啊，看到那个咖啡上印的字，就会觉得啊，好像自己有被疗愈到、被鼓励到的感觉。饮料品牌众多，突破重围不容易，拼口味、拼包装，宣传影片也得别出心裁。我不是狼，但我也不会是那只羊。创意团队锁定年轻消费族群，结合职场低薪还有房价高等等时事议题推出宣传影片，要让年轻人有感，也借由影片替年轻人加加油。就觉得看了以后蛮有共鸣。经过调查，其实这种罐装咖啡大部分都是像现在一般年轻人，大概二十几岁到三十几岁的年轻人会去购买的。那也是因为这样子，我们才会透过一个这样的幽默的方式去表达他们心里面的一个感受，有发泄的一个情绪的地方，然后喝一下咖啡，然后换一下情绪，让自己再往前走。以年轻族群为主角，为年轻人发声，饮料业者结合创意团队替年轻人说心里话，要让产品定位更贴近消费者的心。记者沈芳敏、林建志台北报道。